走进山林，深呼吸。在这里面，每天释放的天然维生素，抵得上20台空气净化器。广东温泉宾馆的珍贵，不仅在于它接待过时代的风云人物，更在于它始终是人与自然对话的桥梁。在这里，康养不是逃离，而是让大家放慢脚步，找回与万物共生的从容。我真心的希望每一颗向往自然的心都能在此安放。